A 这跟本间到底谁比较强呢？但是其实只有我是你的对手，其他你就根本练不到。对啊，明天有新电脑，他买新电脑。买新电脑。谁会赢呢？应该是小胖。两个菜鸡互啄。小胖的声音超大声。怎么我老婆说你在打手枪。两个菜鸡在互啄。没有，菜鸡也要分那个最后一名跟那个第一名的。他是在比谁输谁再继续上场，对不对？怎么搞啊？小鹏，你跟那个灭鬼，哎，对，你先起来看小鹏跟灭鬼。哎，我还没跟普吉灭鬼，灭鬼，快了。好，先告诉我怎么用键盘。对，你先赶快升上去，赶快小鹏上。去按 Enter 啊！你如果连彭姐都赢不了，就两个更菜的菜鸡在互啄。我是菜鸡。哇！丢我！Enter 完全没有反应啊！哎，五等了，五等，来，不是 Enter 我完全没有反应啊！没有反应有什么反应？哦，我刚刚都没有反应呢、啊。那个小胖跟那个小童来我这队。你知道那时候本间灭鬼跟 A 在去他那队。你知道本间哥那时候能赢我，就是因为他按键盘了。你们三个一组，你们三个一组，我们直接四个人就好。你们三个一组加我。全部一组啊。你们四个一组，你们四个一组，你们直接出密码，开密码。好，开饭票。来一堆嘞，快点进来。吃过了，所以不用吃了。哎，有饭票吗？我对谁啊？跟我抢位置，不要脸。A J 边缘人，你们就是 A J， 然后我跟灭鬼啊。你们出发了吗？你们还没出发，我重开啊。没有啊 ，A J 在我这边啊。啊，小胖嘞？我小胖不是来我这里吗？拆两团了。不是一开始就说要拆两团吗？啊，我这边还有一个位置啊。我们这边小胖加太慢了，先去你们那一团。对啊。所以灭鬼那边几个人？反正你们这边先四个门。啊，我们这边那边几个人？三个，加上我三个。好了，这边我们走吧。走吧。所以小胖在哪一团啊？我这边，小关灭鬼这一团啊，好，这边有三团了，好，可以，三团可以。小关去斩他的头，他倒在地上了，快斩！这边斩吗？快打！这是已经是5等的了，快打头！哦，打头，他头还没爆，先打头。我打头啊！你用斩裂弹打干嘛啦？现在才要用斩裂弹。不是我啊！哎、欸，但我怎么断线呢？喂，还好，好像是我断线，不是你断线。没有，我也断了。你们两个断在同一组啦！